今天我变成了一个小雪人儿。哎，来人了，快点把我捧起来。这是到哪儿了？哎，怎么给我嫩这儿了？哎呀哎呀，嫩得挺瓷实啊。哎，他干嘛去了？弄了个什么呀？拿了个球。哦，做了个脑袋呀。哎哎，他那儿又干嘛呢？哎哎，他给我整了两只胳膊。这又是什么呀？绑上个披风，让我当武林大侠呀！唰唰唰，扣上个帽子。哎，